牙学会理事长，微笑牙医黄碧安医师。大家好，我是黄碧安医师。睡眠呼吸中止症，它是一个全身的问题，它来自于我们的气道的在睡眠过程的堵塞啊。那在临床上呢，在牙科洗牙的时候，有时候就会发现，疑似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呢，常常在洗牙或者我们在做口腔检查的时候，常常会容易被水呛到或者呼吸不过来。那这个地方呢，其实也不难理解因为我们的气道如果从侧颅 X 光去检查的话，其实我们有一个从鼻腔过来的一个呼吸气道。那我们如果把它比喻成像高速公路一样那我们在口腔呢一样有个口咽气道。它就像我们的一个省道，也是一个我们很重要的一个应变的一个呼吸管道。但是在一些比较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我们的确发现在侧颅 X 光片来看，它的口咽气道会明显的变比较细而且呢甚至在口底这个地方会有比较肌肉塌陷的状态那这个不难理解，就是因为通常呢这个口咽气道比较小，代表说它口腔呢肌肉的黏膜比较松垮或者是张口呼吸的状态那张口呼吸的时候呢，我们嘴巴里的肌肉乃至于舌头都会比较放松，也就是这样的话，我们舌头会比较趴在下面，软趴趴在下面。那这样的结果这里就会有一块赘肉。我们正常来讲在口腔肌肉比较有力，睡觉的时候，其实我们舌尖是顶着上颚。所以相对来讲，我们就知道，其实口腔黏膜的这个肌肉的这个强健，那对于我们这个预防睡眠呼吸中止症是非常的重要。那我们就来谈那怎么样可以保持我们口咽这个气道的这个肌肉黏膜的这个健康跟紧实。那我们平常其实很多这个口腔的一些发音啊，e 乌尾 o 啦，或者是之前的 YouTube 有跟大家分享一些特别的肌肉的训练比如发啧啧称奇的啧，儿童的儿，让我们的舌尖保持一个强度张力它可以有往上顶的动作这些都会让我们口腔的这个包括舌头肌肉都会保持强健。那另外呢，像一些管乐器啦、萨克斯风啦、口琴它需要利用口腔的黏膜肌肉互动来吹奏的乐器，它其实对于我们的这个口腔的训练也非常的好。那再来呢，就是说牙科我们可以根据每个人的状态利用超音波的气道的检测，去客制化定位一个病患舒服的一个舌肌的训练的工具让这个朋友在白天他借由舌肌训练器戴在嘴巴里面，同时吞咽的时候，它会训练出舌头跟肌肉的张力那这些呢都可以帮助我们借由训练口咽的肌肉，让我们口咽气道保持通畅那减少睡眠呼吸中止症。各位亲爱的同学，你们喜欢今天的分享吗？如果喜欢的话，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跟分享哦。